大婚前1日，太子妃的凤冠送到侯府，冠冕加身，我却带不进去。太子妃带不上齐服凤冠，此乃大凶之兆，大凶啊！姐姐别硬撑了，流血会冲撞东宫的，不如让妹妹替你试戴，沾沾福气。这是天意，明珠，既然这凤冠亲自挑了主人，那太子妃只能是明玉了。明珠，当初你助姑登临储君之位，姑也不能负你。你若愿意，便降为侧妃，一同入东宫吧，也免得外人议论明玉的不是。你说什么？我降为侧妃？亲生姐妹计较什么？你让一让妹妹怎么了？小时候她连最爱吃的桂花糕都让给你了，你如今让个太子妃之位，又有何妨？就是啊，姐姐别那么小气嘛。我被逼着作为侧妃，和庶妹一同嫁入东宫，成了天下最大的笑话。可是殿下放心，凤冠照着二小姐的尺寸打造的，沈明珠就算削破脑袋，也绝对戴不进去。而且这会儿她估计快毒发身亡了。好，干得不错，明玉，姑许你的太子妃之位，没人能抢走。原来这一切都是局。缘起，你好狠的心，若是有来生，我要让你这太子之位都坐不下去。太子驾到，请沈家大小姐试冠。我重生了，重生回到成亲前1日太子来送凤冠之时。既然上天给我重生的机会，这一次我要让所有人知道，只有娶了我的人才配做真正的太子。请沈大小姐试戴凤冠。姐姐，这凤冠怎么不合适你？怎么回事？是不是他们弄错了尺寸？不过没事，只是试戴，可能姐姐太紧张了，要不我帮姐姐试试。太子殿下，你看我戴凤冠好不好看？这凤冠是送到慈云寺诵经祈了福的，太子妃戴不上可不吉利，这是大凶之兆。好大的胆子！这凤冠是内造局所制，你们礼部和内造局派人3番2次细量了尺寸，却打造出一顶不合适的凤冠。你们这是故意破坏太子大婚，想让这大吉之事变得大凶，是要打谁的脸吗？一顶凤冠打造了半年，我试戴了无数次，如今你告诉我尺寸不合，李大人，不如你告诉我这凤冠为何突然不合适？太子是明日的储君，太子妃是明日的皇后，你告诉我，太子妃的凤冠尺寸被人动了手脚，你不知道？若明日大婚不能顺利进行，这泼天的罪过，算你李大人的还是内造局的？明珠，这不是什么大事，你何必如此大动干戈？是啊，姐姐，不过一顶凤冠，你何必为难下人，让人说你太子妃气量狭小，坏了沈家女的名声。几次量尺寸，试戴都合适，只是明日要大婚了，出了问题，这真是天意弄。明珠，只怕凤冠不合是上天的事事。我听老人说过，凤冠不合是他在挑人。明珠，凤冠亲自挑了主人，这真正的太子妃难道是明玉？明珠，天意不可违，要不明日明玉做太子妃出嫁，你放心，我不会负你，我会封你为侧妃，一同入东宫。沈家女儿一起嫁入东宫，也是一段家荒，旁人也不会议论明玉的不是。明珠，你是长姐，自当姐妹相亲相爱，明玉与你是亲姐妹，事已至此，让她又如何？她也曾将喜欢的桂花糕让给你，你就不能像她一样懂事吗？明日大婚，今日太子要换太子妃，让庶女做正妃，嫡女做侧妃，这也太离谱了。殿下，我是庶女，真的可以做太子妃吗？可是这样会不会委屈了姐姐，
桂花糕和太子妃位相提并论，这可是我的亲生父亲，请恕明珠不能同意。父亲向来偏爱明玉，从他被抱入府那一日，他一个庶女过得比嫡女还尊贵。父亲什么都要我让，如今连太子妃位也要我让。可是父亲，这太子妃位不是给沈家的，是个定国公外孙女的。这妃位不是你想要就能要的。明珠，这是大事，你不可违了天意。违了天意？这是天意还是人为，还不知道呢。这凤冠我在1个月前试过，当时皇后身边的王嬷嬷在，礼部也有官员在，内造局的人也在。如今这凤冠尺寸已变，却成了天意。李大人，我怀疑有人蓄意破坏太子大婚，请即刻进宫禀告皇上与皇后娘娘，必须查出做手脚的人是谁。还有，这凤冠上的东珠用的是太后陪嫁之物，是太后所赐。如今凤冠被动，还要禀明太后，看东珠是否被损坏，这每一件都是大罪。李大人若不进宫报给皇上，你担得起这罪名吗？太子殿下救奴才，奴才是按你和沈二小姐的吩咐做的呀，否则给奴才100个胆子，奴才也不敢拿太子妃凤冠做手脚啊！求太子妃饶命，奴才不过奉命行事而已呀！够了！是我让他偷偷派人改了尺寸。偷改太子妃凤冠尺寸，这可是想都不敢想的事儿。太子为一个庶女，居然让内造局动了太子妃凤冠，只为了让庶女上位，这太过分了吧！明日就要大婚了，这太子妃还怎么出嫁？闹这么一场，沈大小姐都被他们打脸了，还怎么进宫啊？真是可怜。这父亲偏心，太子也偏心，以后沈大小姐怕是没有好日子过了。要是嫡女成了侧妃，庶女成了正妃，只怕连皇家都要成了笑话。明日便是大婚，太子叫人把凤冠改成妹妹的尺寸，这是为什么？太子难道不需要给我一个解释吗？明珠，你是沈家嫡女，亲生外祖父是定国公，你什么都能轻易得到。连太子妃都是父皇和母后钦点的，他只想为自己争一次，你能不能让他一次？只要他戴上这凤冠当了太子妃，他答应过我，什么都不会跟你争。他心思单纯，他说过，只是想与我在一起而已。姐姐，明玉与太子两情相悦，我真的只想侍奉在他身边，我们没有办法。皇后娘娘不喜欢我，选秀名单都把庶女划掉，太子为了我才出此下策，求姐姐成全我们吧。好句成全你们，你们做出这样欺君之事，倒叫我来成全。你们做出这样的事，让我被全天下的人耻笑，然后轻描淡写一句让我成全，我倒想问问，如此行事，让沈家颜面何存？明玉也是沈家的女儿，你和她谁做太子妃都是沈家的荣光，沈家颜面何损？是吗？若天下人知道沈家嫡女的婚约在大婚前1日被庶女取消，议论的是沈家家风有问题，嫡庶不分，到时候沈家族中未出嫁的姐妹还如何议婚？姐姐，你与我一起嫁入太子府，大家只知是沈家女儿出嫁，反正出嫁是盖着盖头，无人知新娘是谁。等木已成舟，大家不过议论2天便忘记了。既然他们2个人这么想在一起，我便成全他们。这太子的位置也该换人了。来人，将我献主的衣服拿出来替我换上，我要进宫面见皇后娘娘。你想干什么？姐姐，你是一定要将事情闹得无法挽回的地步吗？难道沈家女儿你能做太子妃，我便不能吗？太子喜欢的人也是我，他要我做太子妃有什么错？太子想选谁做太子妃，我不想管，但是你们不该用这样的计谋毁我名声，做出这种不要脸的事。
既然太子要换太子妃，就要光明正大，到皇上面前说个分明。我沈明珠就是不做太子妃，也要皇上清楚明白的下旨。我沈明珠要清清白白的做人，不受这冤枉气。我答应你，你们姐妹同嫁，同为嫔妃，并且明玉只要个虚名，东宫由你主持，这样够了吧？太子殿下，你既然心爱他，为何要掩耳盗明？为何不愿意光明正大迎娶？我成全你们。你非要把事情闹大才高兴，我告诉你，就是母后问我一样会说，我不会娶你为正妃。我的太子妃只会是沈明玉。太子殿下，等会儿希望你能当着皇后娘娘的面，把这话再说一次。太子为沈家庶女沈明玉偷改太子妃凤冠，并要臣女以侧妃之礼入门，要狸猫换太子完成大婚。太子以储君身份做下欺君之事，求皇上与皇后做主，取消臣女与太子的婚约。把太子和那沈明玉宣进宫来，本宫倒要看看太子到底在干什么。来人，把那凤冠摘下来！沈明玉，你算什么东西，也被戴太子妃凤冠？皇后娘娘明鉴，明玉只是心悦太子，想和太子在一起而已。太子是储君，难道连娶一个心爱女子的自由都没有吗？放肆！敢如此和皇后娘娘说话，以下犯上，大不敬，当掌嘴10下！母后，儿臣喜欢明玉，想娶她为妃，到底为什么母后一定要反对，一定要逼我娶沈明珠？沈明珠身为嫡女，可逮庶妹，言行举止规矩的4个木头人，儿臣从未喜欢过她。若要我娶她，她只能为侧妃。父皇和母后教我要有为君者的决断和魄力，如今我要为自己的婚事做一个抉择，为何不准？所以，你一定要娶沈明玉为太子妃。是，儿子要娶沈明玉为正妃。明珠，这门婚事本是本宫亲赐，如今你当真心意已定，取消婚约？臣女恳请皇后娘娘取消我与太子婚约，成全他与沈明玉。皇上驾到！听说太子与沈家嫡女要取消婚约。皇上，本宫已答应沈明珠将此桩婚约取消。元仪，你做此决定以后也绝不后悔。儿臣绝不后悔。传旨，太子与沈家嫡女沈明珠婚约取消，从今往后，沈家嫡女与太子再无瓜葛，男婚女嫁，各不相干。皇上，我外孙女与太子无缘，如今取消了婚约，老臣想为她求一门亲事。外祖父，是朕的指婚耽误了沈小姐，定国公为她看中了谁家好儿郎，朕会为她赐婚，风光大嫁。老臣觉得晋王甚好，求皇上赐婚，将明珠指婚给晋王为晋王妃。父皇，听闻沈大小姐要取消婚约，儿臣已到定国公府求亲，求得定国公的首肯，特意入宫请旨赐婚。只是定国公心急，自己先说了出来。儿臣心慕沈小姐已久，
求父皇母后为儿臣赐婚。若沈小姐愿意，我保证以后晋王府不会出现妻妾成群，此生只王妃一人。明珠，晋王是武将，英勇骁战，仁心爱民，又不喜欢儿女情长，断然不会妻妾成群，实为良配。他以前便有意求娶，只是当时你被赐婚给太子，如今正好，反正婚约取消，你正好重新选个好的。但凭外祖父做主，明珠听外祖父的。好，元景早过了适婚年龄，如今亲自求娶沈家小姐，朕实在高兴。马上拟旨，给晋王与沈明珠赐婚。晋王，沈明珠是姑的侧妃，虽然我与她的婚约取消，她不能成为正妃，可我说过封她为侧妃，你怎么敢轻旨赐婚？太子殿下，你与沈家小姐取消了婚约，我也清楚明白的听她说了，她不会嫁与你做侧妃。既然她与你再无婚约瓜葛，我求娶她应了，有何不可？沈家庶女你娶了，你还想两姐妹同时嫁入东宫？你不怕天下人耻笑吗？将嫡女贬为侧妃，抬庶女为正妃，嫡庶一乱，就不怕言官弹劾太子举止无状，让天下士族不满吗？我进宫一趟，取消了与太子婚约，从太子妃变成了晋王妃。满京城没人笑我失了太子妃之位，反而是惊叹。因为晋王是皇后嫡子，如今晋王娶了我，身后便有了最强的定国公府作为助力，这太子之位岌岌可危。钦此。这明明是太子妃的凤冠，皇后怎么能把这凤冠给你一个王妃？回太子妃，这凤冠是皇后所赐，说是赐建定国公的外孙女儿沈明珠出嫁所用，不管她是太子妃还是晋王妃。这凤冠是当年绣太后封后时所用的制式，上面的东珠也是从当年的凤冠上取下，赐给晋王妃，这是逾矩，你们礼部难道不懂吗？下官岂能不明白？但是这是皇上与皇后亲口赏的，皇上说不逾矩，他就是皇家给臣子的颜面，也是给晋王妃的颜面。明珠，这凤冠可真漂亮。对啊，这可是当年太后所戴的凤冠的制式。天啊，太后对你可真好，听父亲说这是定国公亲自进宫求来的恩典。明珠，你外祖父对你真好。明珠是定国公的外孙女，那些庶女想攀比，怎么可能？简直自取其辱。可不是嘛，听说某人册封太子妃的圣旨上，特意要求大婚之礼低调处理，不得大肆操办，连上门添妆的人都没有，真是寒酸。姐姐，你是故意的是吗？明明这凤冠是太子妃出嫁时戴的，你怎么能抢这凤冠？你恨我抢了你太子妃之位，所以故意借此羞辱是吗？我们都是沈家女，你何必苦苦相逼？文玉，别哭，等我进宫为你讨恩典。你是姑的太子妃，必不会委屈你。嬷嬷，母后难道没有给明玉赏赐吗？她可是姑的太子妃。太子殿下，皇后娘娘给的赏赐是以未来婆母的身份给的，不是以皇后的身份给的。对啊，皇后是晋王的母亲，以婆母身份送礼物，谁也说不得半个不字。不过太子的生母惠嫔娘娘也知道了太子马上要大婚了，应该也给太子妃准备了礼物，奴婢就不知晓了。太子殿下，这是母后为我与明珠准备的礼物，你若不高兴，大可进宫，让惠嫔娘娘赏些。好，好得很。
我进宫去问母后，一国之母岂能如此不公？太子在宫中如何，我不知道，但是沈明玉却在府里出闹了一整日。明珠，你妹妹如今是太子妃，她之后当上皇后，也会护住你这姐姐。你们姐妹要相互扶持。父亲有话不如直说。为父想了一下，你母亲当初留下的嫁妆有108条，如今晋王和皇后又诸多赏赐，不如你把你母亲的嫁妆匀一半给明玉，这样她出嫁时也面上有光。姐妹一体，她不丢脸，你面子才过得去，不是吗？我知道父亲向来偏心，却没想到如此偏心。父亲，这些嫁妆是官府备了案，你要我分一半给沈明玉。向来生母的嫁妆只给自己的女儿，怎么，柳姨娘不是还好好活着吗？怎么要抢别人女儿的嫁妆？姐姐，我姨娘出身低微，你又何苦嘲讽她？她不像你母亲生在高门世家，本是命苦，你又何必这样羞辱她？你母亲也是明玉的嫡母，嫁妆一分为二是理所应当。你身为女儿，居然敢忤逆父亲，好大的胆子！你可别忘了，明玉可是未来的太子妃。父亲，这嫁妆单子外祖父一清二楚，你要我分明玉一半可以，你自去和外祖父提，他只要同意，我便分出一半。否则外祖父的脾气，若发现亲生女儿的嫁妆被人分了，只怕会闹得人尽皆知。父亲，若没有大笔嫁妆嫁进东宫，我以后还怎么见人啊？淑女当上太子太妃已被人耻笑，若再没有嫁妆，我怎么办？我与沈明玉同一日出嫁，因皇上有令，太子大婚要低调，不得大肆操办。又因太子位尊，沈家让明玉先出了门。这就是太子迎亲，怎么这么冷清？快看，晋王迎亲，从沈府到晋王府，一条街全是红的。同一日出嫁，他先走，却无人献；我后行，满城皆贺。风光到底是谁的？这才是真正的天家气派啊！听说晋王妃头上戴的可是当年太后娘娘的凤冠。那是自然，定国公唯一的外孙女，和战功赫赫的晋王殿下，简直是天作之合。刚才东宫过去的那个，还不如京城富商娶妻呢。哎呀，前世那顶被人动过手脚的凤冠，如今已经被我彻底踩在脚下。前世今生的屈辱与不甘，终于化作将命运死死攥在自己手里的底气。
怎么回事？王妃，是东宫的迎亲队伍，他们故意在玄武街先头的岔路口放慢了速度，正好把咱们的路给堵死了。玄武街宽阔，若按正常速度，他们早该回东宫了。分明是心里不平衡，想借储君身份在街头强压一头，挽回那点摇摇欲坠的颜面。大胆！前方乃是太子殿下的迎亲仪仗，晋王殿下虽有战功，但储君在此，还不速速命队伍退后让道，以免冲撞了太子妃的吉时。大周祖制，大婚之日，吉时不可误，花轿不可退。本王奉父皇之命迎娶正妃，又是奉嫡母皇后之命赐下太后凤冠，何来退让之理？太子乃国之储君，晋王殿下难道连君臣之分都顾了吗？君臣之分，本王自然知晓，但祖宗礼法更不可废。今日不仅是本王大婚，更是定国公府嫡女出门。大周规矩，嫡庶有别，尊卑有序。里面坐着的那位，不过是沈家一介庶女。本王身为嫡皇子，凭什么要给一个庶女让道？晋王殿下说的对啊，自古哪有嫡皇子给庶女让道的道理？我看看自己那10几堂嫁妆，寒酸成了什么样，真是丢了天家的颜面。太子殿下，这也太霸道了！皇上都下令让他们低调了，偏偏还要来晋王的迎亲队侣面前抖威风。元景，你放肆！姑是太子，姑命令你立刻给姑退后让路，否则姑现在就治你一个大不敬之罪。绝不退。来人，给姑情形开道，谁敢阻拦，格杀勿论。恭贺晋王殿下，恭贺晋王妃大婚，千岁千岁千岁！快看太子妃！退！给姑退！这才只是个开始。皇上驾到，皇后娘娘驾到。
好，好，好。赐南海血山一对，西域夜明珠10颗，流光锦白匹。明珠这孩子不仅出身名门，更是温婉聪慧。今日头戴太后凤冠，端庄得体，这才是皇室儿媳该有的气度与典范。皇后娘娘所言极是，晋王与王妃真乃天作之合。哈哈哈哈哈哈！祝太子殿下琴瑟和鸣。欺人太甚！欺人太甚！贱妇，你手里拿的是什么？殿下恕罪，妾身不是故意的，是那凤冠实在太重。还敢顶嘴！蠢货，姑的脸面今日全被你丢尽了。你看看你带进东宫的这些破烂，没有10里红裳也就罢了，连太后御赐之物都敢毁坏。姑怎么瞎了眼？为了你这么个下贱庶女，去顶撞父皇母后，沦为全京城的笑柄。殿下，你说过会护着明玉的。护你？你配吗？来人，摆驾赵良地为院子，今夜姑不在此处休息。殿下，不要啊！殿下，这也是我们的东方花烛夜啊！哟，这才新婚第1夜，太子妃就独守空房了，嫁妆寒酸不说，还砸了太后的簪子，活该。
明珠，这钥匙是晋王府所有库房、田产、庄子的总效，而这块玄铁令代表着晋王府暗卫的最高权限。见此令，如见本王，12位死士，唯你之命是从。殿下，这太贵重了，我叫我远景。明珠，你可知我等这一天等了多久？我远景在此立誓，此生绝不相负，一生一世一双人，生死同心。若违此事，天诛地灭。好，生死同心，绝不相负。殿下敢托付身家，明珠便敢陪殿下趟平这世间所有的荆棘。太子妃这气色，可真像是一夜没睡安稳啊！良娣娘娘那边可是早早备好了热汤，伺候的妥妥帖帖。沈明珠，你别得意的太早，我才是储君正妃，惠嫔娘娘是太子生母。今日进宫敬茶，她定会替我好好教训你这个贱人。只要有惠嫔撑腰，我就能找回太子妃的场子，把你狠狠踩在脚下。儿臣给父皇母后请安。儿臣给父皇母后请安。快把晋王妃扶起来！好孩子，地上凉，别冻着了膝盖。好，明珠端庄得体，不骄不躁，不愧是定国公教导出来的嫡女。远景，你小子好福气，以后定要好好待你的王妃，莫要学那些眼盲心瞎的混账。父皇放心，儿臣此生定不负明珠。这镯子是太后当年赏给本宫的，如今本宫便传给你。今后晋王府的内院交给你，本宫10000个放心。臣妾多谢母后恩典。臣媳给母后敬茶。母后，住口！这生母后，你配叫吗？母后息怒，臣妾愚钝，不知做错了什么，惹母后生厌。不知做错了什么？
昨日大婚，你在满堂朝臣与宾客面前，跨火盆摔得四仰八叉，宛如市井泼妇，将我大周皇室的脸面丢得一干二净。你一个无才无德的庶女，靠着下作手段窃居高位。不仅如此，你竟还敢毁坏太后生前御赐的发簪。母后，昨日意外，实属内务部办事不力，凤冠过重所致，怎能全怪明玉？今日是儿臣与明玉新婚敬茶的大喜日子，母后这般苛责，岂不是让东宫难堪，让外人看儿臣的笑话？看你的笑话，你的笑话还少吗？为了一个上不得台面的庶女，破坏规矩，顶撞皇后，这便是你伪作为储君的修养与孝道。识人不清，修身不严，寡廉鲜耻，你这般做派，如何能担得起天下之大任？父皇息怒，儿臣知罪。既然知罪，那下个月的祭天大典你就不必去了，回你的东宫闭门思过，好好清醒清醒你那灌了迷魂汤的脑子。太子妃大婚失仪，德行有亏，烈日下跪着抄写女诫百遍，抄不完不许用膳，更不许起身。放开我！你们怎么敢！好一个嚣张的晋王妃，踩着我儿子上位，真当我是摆设不成？你立刻抄近道回宫，去小厨房把新贡的茶汤烧到最滚沸备好。等会儿这新媳妇来我永清宫请哀，本宫要亲自给她立规矩。走吧，别误了时辰。晋王妃如今可是凤仪宫的红人，本宫这永科宫庙小，怕是请不动你这尊大佛了。娘娘言重了，给长辈请安是臣妻的本分。本分？
你倒还记得本分。想当初，本宫原以为你会是本宫的儿媳，做太子的正妃，谁曾想兜兜转转，你竟成了晋王妃。这旧情新爱的变脸比翻书还快，倒叫本宫看花了眼。只是不知你这名节究竟算是怎么回事？娘娘慎言，陈琦与太子的婚约是父皇亲自下旨作废的，陈琦与晋王的姻缘亦是父皇金口玉言当众赐下的。娘娘左一句旧情，右一句新爱，莫非是在质疑父皇的眼光，还是对父皇的圣才心怀不满？你放肆！竟敢拿皇上来压本宫！是娘娘越俎代庖在先，明珠如今是本王的嫡妻，惠嫔若觉得父皇的旨意有错，本王现在就随你去紫宸殿，请父皇亲自评理。本宫不过是教导心腹几句，晋王何必动怒？既然晋王妃懂规矩，那便奉茶吧。端着茶盏，好好给本宫站着敬上一杯，让本宫看看定国公府教出来的规矩。陈协，请娘娘用茶。我的地毯！你这贱人，你竟敢毁了太子的心意！娘娘恕罪，这茶水实在太过滚烫，臣妾肉体凡胎，实在端握不住。永科宫的茶实在烫人，本王的王妃喝不起，更敬不起。地毯毁了，惠嫔大可去找内务部报损。若内务府不顾，本王大可再送惠嫔几条。那若有人敢借机伤了本王的王妃，百倍奉还。我们走。没用的废物，丧门星！你还处在外面干什么？还不给我滚进来，跪在碎瓷片上，把你那份茶敬了！娶你进门，真是倒了8辈子的血霉！金丝楠木箱再合一遍，定国公府那边的回礼别漏了单子。是王妃。王妃，国公爷命属下加急送来，沈家那边今日怕是准备了一出大戏。沈书渊，我的好父亲，你这满肚子的贪婪与算计，终于还是在今日这回门宴上按耐不住，要彻底爆发了吗？岳父大人又想出什么新鲜招数了？无非是看你这位新贵王爷势头正猛，想借着老丈人的身份，从你身上撕下块肥肉罢了。只是他似乎忘了，我与沈家，早在他逼我让出嫁妆那一刻，就已恩断义绝。那今日，为夫便陪你回去，好好清算这笔烂账。明珠，我的乖孙女。晋王殿下，老夫这外孙女若是受了半点委屈，老夫拼了这条老命，也要掀了你的晋王府。
国公爷放心，明珠是本王的命，若有违誓言，远景天出地绝。哈哈哈哈哈哈哈！好，来人，将老夫备好的12台回门礼添上，跟在晋王车将后头去沈家。微臣叩见晋王殿下，见过晋王妃。沈大人免礼。晋王殿下，晋王妃，里边请。殿下如今实在辛劳，微臣有个远房侄子，名唤沈德，不如让他在兵部谋个武选清议司的郎中差事，也好为殿下分忧解脉，不是？父亲莫不是昨夜喝的黄汤还没醒？兵部要职关乎国家军政命脉，向来凭军功以科举任务。你那个只会在青楼楚色里熟读兵书的侄儿，也配染指朝廷命官？你女怎么同你父亲说话的？眼下是你夫君，提携一下自家亲戚算什么大事？别忘了，你身上流的可是沈家的血。大婚前夕，你纵容庶女谋夺我的正妃之位；出嫁前日，你妄图逼我分出我生母的嫁妆。那个时候，你怎么不记得我是你的嫡女？如今看着晋王殿下大权在握，你倒想起什么自家亲戚了？我告诉你，沈淑渊，国法大于私情。晋王殿不行的端坐的正，绝不会为了你那点见不得光的私心去徇私枉法。这兵部，你沈家半个人也别想塞进去。你这个白眼狼，你简直大逆不道！岳父大人慎言。明珠的意思就是本王的意思。沈大人若对兵部人事有异议，明日可上奏父皇，看父皇会不会如你的愿。太子妃回门。回门宴要开始了，请晋王、晋王妃移步后庭赴宴。去，动作干净点，务必倒在他茶杯子里，不要让他今日在所有人面前人尽脸面。太子殿下驾到！殿下，您总算来了，臣妾还以为您政务繁忙。三弟今日好大的排场，本宫这做兄长的，自然要来讨杯酒喝。不及太子殿下姗姗来迟的威子，请上座。哼。茶里加了烈性泻药，他想让我当众失祭，沦为京城笑话。长姐，从前在府里多有得罪，妹妹以茶代酒，敬长姐一杯，愿长姐与晋王殿下琴瑟和鸣，早生贵子。妹妹这声长姐，我可当不起，更何况
今日太子殿下拨动屈尊来到神府，这第一杯敬茶，无论如何也轮不到我。太子殿下乃国之储君，日理万机，妹妹既为东宫妇，这杯祈福求安的茶，理应先敬太子殿下。愿殿下体恤民情，海岸和亲。这茶是敬给姐姐的，殿下他不喝这个。不喝。晋王妃说的对，孤乃储君，理当受这第一杯敬茶。拿来。完了，那是烈性血药啊！姑的肚子，太子殿下他竟然当众，殿下！混账东西！堂堂一国储君，竟在臣子回门宴上当众失丑，大周100年的皇家颜面都被你这畜生丢尽了！父皇，是那个贱民妇在茶里下了泻药，儿臣是遭了他的毒手啊！父皇，你识人不明，强娶毒妇，屡屡败得丧离，还有脸把过错推给一个女人？父皇息怒，儿臣不仅查清了下药之事，更在此次彻查中发现，沈淑渊借太子的名义，长期在兵部卖官学，贪墨军饷，而太子竟从中抽取分成，以充盈东宫司库，人证物证俱在，请父皇过目。结党营私，祸国殃民，这储君留之何用？臣朕旨意废黜元婴太子之位，贬为庶人，终生幽禁宗人府，为凭教子无方，恃夺封号，打入冷宫。是太子妃，我是未来的皇后，那顶凤冠是我的，是我的！做什么春秋大梦？你现在只是个流放的罪妇，还不快走！明珠，朕的天下由你不败。当年你拒做侧妃，敢于同广权和不明抗争，朕便知道你绝非困于后宅的寻常女子。殿下不，皇上，臣妾明白了一个道理：这世间的女子一生的价值，绝不仅仅是为了争一顶不合尺寸的凤冠。更不是为了在一个男人的后院里蹉跎岁月。真正的凤冠不是靠算计抢来的，而是靠自己的骨气、智慧和德行挣来的。只要心怀家国，女子亦能立于天地之间，与日月同辉。说得好，从今往后，朕与你携手，扫除这世间的不公，开创一个海晏群卿、男女皆可建功立业的太平盛世。命运从不偏袒算计者，唯有自强不息，方能带上真正属于自己的光芒。